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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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像的。有鱼又长得很像。有是吗？就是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哦。先打两个。船头船尾。不要船头船尾。船为什么会有海龟汤啊？海龟汤。啊？哦啊啊啊！好猛哦！啊，它是一种船的类型哦。对。啊。脑袋一片空白。我知道那叫什么啦。敢啊！哦，这太多种讲法了啦。太重了。这太多种讲法了。这真的很多种讲法哎、欸。超多。对啊。哦。哦欸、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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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想继续画？第三步想多画一点，所以下次要先从背景开始。你去画背景啊！我觉得刚刚允月的哈很有趣。啊！按错，超傻眼。三个字，土拨鼠。等一下。我没用过这东西、哦、所以我也不知道、哦、对不对哦哦好、欸、嗯然后敷面膜嘞还有动词这是什么啊我不知道它是画在哪里耶、欸、什么啊你先认他鼻子哈这应该小雨给他这小雨这个有化妆的化妆的东西吗对吧这化妆的东 西, 的东西啊讲好像我化妆很多他是化人中吗欸、不对，睫毛膏你应该知道在哪。睫毛膏画在人中啊！没有纯纯纯啊！完了，你们应该知道了吧？感觉纯，哎、啊，这个纯光什么？纯有人对了，但是字错了啊！纯彩笔哦，还是什么？这是什么？纯什么？纯线笔，纯线笔，那什么东西啊？我刚有猜啊，我打我刚好猜哎、欸，打错字了。哦，所以你们有、哦、你们会买那个来画？哦，我是不会啊。哦，我是没在化妆的。三个线笔，三个字，纯线笔，不是吧？所以是刚错是哪个字错啊？纯，它的纯是肉部的那个。对，它的纯是肉部的纯。肉部的。啊？那个口变口变不是双人床吗？不是、这个，我也以为是双人床、嗯。没有，繁星通常会最后才画重点。早就画完了啦。真的假的？啊？嗯。啊？又是礼包吗？啊？那什么鬼？叶子。叶你妈啊叶！啊，不是就是叶子吗？我觉得叶子超好笑，蛮像叶子的、啊。你看我打了什么？羽毛被。耶、yeah, ，赞啦！啊，叶子啊叶子，那很重要啊。什么？那很重要。啊哦。啊啊馋死了、oh, 很重要，那个很重要，叶子超重要的，叶子超重要，叶子超重要，重要到不行。你猜测叶子是什么，你就猜到了。对对对，为什么？啊，羽毛被也差不多嘛。我完全没有羽绒这两个字，你知道吗？真的。
两个字。哇，我刚用花束啊。我在画方的哦。嗯。所以它有不方的，是不是？这门还有。我是不太相信杰克讲什么了。我觉得杰克的叙述我都不行。嗯，这是啊？什么？马桶哦，就是这个、哦，怎么用在海上、啊？怎么用在海上啊？什么？为什么啊？哦哦，你这只好棒哦！这只超棒，太棒了吧？这是烟斗好吗？创世神的金鱼吗？等一下，放起来，放起来。第三轮啊！很正常啊，很正常。桌子而已，不要紧张。打桌子，你又在画桌子。哦，那是桌手，我以为是椅子。哎、欸，太快了，我还没画完呢、啊。没完成。好，不画不画，你们自己就这样就这样，可以了可以了，可以可以，可以可以可以，那不是不画了，大不不画，你那两个是什么？蟑螂兔，你怎么越画越快啊？画的，哇，结束了，可惜，啊，暖身场完了，我们来换别的主题吧。好，好，他皮裤真的更新好多，对啊，对，很多微博，超多的。要出去是不是？跳出！到底在干嘛啊？我在看广告，等一下。你怎么在看广告？为什么看广告？有哪里有广告可以看？我按到，不然按到 play， 然后就送广告给我了。先看个广告吧。分数调高一点哦。好。好，180会不会太多？还是150？可以。刚刚是多少啊？刚刚是120。因为我们这次人蛮多的，所以应该不然150好了，150。之前不是玩200吗？啊，再一次，我忘记开房子都要遮画面，以前不是我开。嗯，没关系，人场好了，要人场了。对，人场了。聊天室是不是常常在玩啊？讲一大堆正确答案。对啊，为什么他们都知道、啊？好猛哦！这里好哦，玩完哦，要遮的对，我想想怎么办？啊，你只要那个不是开房的网址有遮掉就好。嗯，这样什么东西？嗯，这一次是动物哦。啊、动物好难哦，动物都有一堆字，超麻烦的。你不要取那个名字。求女死。都进来了吗？1、2、3、4、5、6、7、8，好，开数喽。好，开数。这个我不会画。三个字。这个要怎么画？嘴鸟。嘿嘿。哈？哈哈这个我不知道怎么画它。啊？啊！什么东东啊？什么鱼吧？这什么？我鱼只会这样画啦，我不会画了。好啦，给他什么？个加工品。嗯。加工品不是海底机吗？不是那个牌子，不是啊？这什么？好啦，好啦，加工。不是啊？啊什么啊？这个就是这个形容的他们很小的哦，你知道吗？你知道什么？没有，我先提示哦，不是大鱼哦。
布拉西。哦，布拉西，布拉西，布拉西。哎呦，阿西，换猫咪啊。喵哈、啊、几个字哎、欸、等一下他现在不能点可以点哈一个字哈一个字哈这什么啊你看大家一个字都乱猜鼠牛虎兔开始了吗、啊欸、太快了吧快点会猜到的会猜到的加油啊在画大片哦、喔、什么这什么 啊有了有了有了啊啊啊啊这什么这个神韵已经出来了、啊、神韵已经出来了啊哦有啊被揍一拳吧哇塞好会哟、哦哦、厉害呀哦这个我真的之前画过啊、嗯、画过对啊嗯几个字哦哈两个字啊什么啊这什么啊怎么考居然我忘记他叫什么了、欸啊、怎么办那个头马那个字而已他叫泥马、欸、这个很重要好不好每次画他都是画这个不都是那个吗唐村草泥马草泥马叫泥马泥马草泥不是草泥吗有长翘一个脖子很像是把袜子在头上的感觉羊驼我真的忘记他叫什么要吐你口水哇好哦好哦好嗯几个字、欸、啊两个字嗯，谢谢。哇哦，哦，居然是假的！哇，我想说谁乱画一些东西耶？居然，你还真乱画了，太坏了！啊？啊？是长这样吗？哎、欸，每一代的这个东西都长得很神奇耶！上一次是团团画的，是不是、啊？什么啊？这是什么？我忘记了。哦、oh, oh, ，为什么你们知道？这是什么？有了啦，有了啦。啊，对啦，对，上一次是我画的，你画的，上一次真的是团团画的，有印象。团团画的也超神秘的。哦，一楼楼。我刚刚看说你画一棵树，然后啄木鸟也不对啊，三个字啊，就猜松子。纯线笔，纯线笔好吗？为什么会有个人的感觉？对呀、啊，啊？不是，我觉得刚刚哈了一次。哦，哇塞！什么？哦，这什么？什么？可以，可以。他只有三条线啊没关系啦、哦、太多条了还有耳朵啦是什么东西啊好啦这样啦太可爱的东西那个圈会皱哦居然傻眼换哈气你为什么会叹气啊没有叹气啊分两边画，一定是什么龙？又来了，是，这是蛋蛋吗？这是什么东西？这是龙吗？这是鸭？鸡？鸡？鸡？
鸡啦，右边是鸡，对，应该是鸡。鸭鸡哦，鸭